乐业，幸福欢迎，中央敬老心，幸福不老情，中央节快乐。医院，咱文林馆的家族是一个充满了爱的社会。二月，咱所有的中奖，各位中辈，都会当健康甲平安。今年一度的中央节哈，将要到啊哈，咱今仔日伫啊这个体育馆呢，来举办的重阳节的一个庆祝大会，伫这个大会顶头咧，咱要表扬着咱的模范老人，以及咧啊钻石婚的这个模范的夫妻哈。啊，其实咧，咱的老大人伫少年的时阵，对社会拢有真多真多的这个贡献哈。啊，食老了后咧，其实他们是退而不休了啊，老而弥坚啊，所以讲非常认真，非常拍拼咧哈。啊，对社会还有很多贡献，以他们过去的这个经验智慧来服务这个社会，所以说我们为这些老大人表示最大的一个敬意，今天特别来选出几个代表来给他们表扬，我们说也可以让所有老大人再重新投入这个社会的这个种种的这个建设。另外就是这个钻石婚的模范夫妻，这真的不简单，会当这样结离一甲子以上，真的是非常的福气就对了。其实呢，夫妻相处之道能够延续那么久呢，一定有他的精神，一定有他的这个哲理哈。所以说利用这表扬活动，我们五万公啊，咱所有少年的朋友哈，年轻的夫妻，要向这些年长的这些阿公阿嬷他们来学习，希望能够促进家庭的和谐，能够安定社会。我觉得这是一个政府的德政。那今天重阳节前夕嘛哈，很荣幸我的母亲她代表水林乡。然后接受表扬哦。那以我了解的故乡，云林县本来就是一个农业县。那以水林来讲，我们人口外流，所以大概都是老人家在水林比较多。那以我们在外打拼的子弟来讲，政府能够帮我们照顾到我们子女会担忧的事情，那对我们来讲就是一个德政。所以我非常推崇，不管是我们云林县政府还是我们国家，能够照顾到这一块，这个是我们非常感谢也感动的地方。